，USmile 笑容家全新 Y Pro 顶配上线。和其他电动牙刷有何不同？其他牙刷只有固定不变的振动频率，力度大小难以适应每一个人。Y Pro 搭载 USmile Super Clean 云净力技术，全新的智适应系统，能让牙刷主动适配口腔。它经过上万次学习和数据推演，根据你的习惯反馈最佳刷牙方案。对比其他牙刷，刷牙更加得心应手。主动适配能刷得干净吗？当然，通过自主感应刷牙力度，实时调配动力，稳牙输出，做到每一颗牙齿都能拥有专属的清洁模式，清洁力提升98.18%。可是我更怕电动牙刷震牙伤牙。完全不用担心。Y Pro 拥有云净力缓震技术，从传动机制精准汇力到缓震气垫包裹刷头，巧妙地将力度汇聚到齿间，刷头、刷毛、动力系统全方位缓震，真正做到清洁不伤牙，舒缓不震牙。那还有什么特别的吗？这些也全面升级 Y Pro 智适应，让每一颗牙齿都有自己的清洁模式，让牙刷主动适配口腔。